是要这个环境资讯协会的全球推动全球资讯推动计划。那是让我们后来发现说，是让我们这个计划是已经开始了，那是让我们今天来的话比较像在田野调查啦。我们这个计划到底未来如果需要借从一些 IT 或者去新闻实战学到一些那个资料处理的方面要怎么样进行？所以我们实际上是比较多的部分是在跟大家聊一下说，哎，我们这个未来有什么可能性？那我们还有发现一个小乌龟，就是早上没有讲清楚，就是我们是让那个像我们选了几个语言啊的这些新闻，还有实际上我们都已经自己已经在做，我们只是希望说，哎，是不是有可能其他的可能性，只是询问大家一下这样。这可能早上没有讲清楚。然后我们发现就是说，实际上我们目标可能还是不够明确，所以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哎，到底如果我想来帮忙看看的话，那实际上要做什么？那所以是有提供说，哎，你们的目标变得更明确。然后我们也有问题，就是最常问就是说，哎，为什么选择四个国家？那实际上我们一开始是跟印尼有很密切的接洽，然后后来发现，哎，好像没有办法打通那个关系，所以我后来选择这四个国家再重新的培养这样。然后甚至有建议，就是说我们可以跟新人的 IP Pro 去自己写稿，自己去行销自己。